今天讲的这条线是近几日沸沸扬扬的话题。北京的黑箱突然自己拉开了一道缝。1月24日下午3点左右，中共国防部央媒系统接连抛出一句极短但分量极重的话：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以及中央军委委员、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刘振立涉嫌严重违纪违法，被立案审查调查。请注意，这不是一般的谁谁被查，这是军委副主席枪杆里的扛把子，再加上联合参谋部参谋长把作战指挥链穿起来的人。所以今天我们先不聊贪腐八卦，我们来聊一下中共权力最高核心正在用最残酷的方式重新分配枪口朝向。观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 Angela。先来看看时间点。1月24号15点前后，中共国防部网站、央媒通稿与相关平台快速且同步地发了同一段核心表述：经党中央研究，决定对张又侠、刘振立立案审查调查。这种措辞在中共语境里的政治含义很多，包含不是军队内部先处理，而是经党中央研究，把它定性为党内最高级的政治处置。而且你看他的表述极短，几乎不给任何背景，不交代任何细节，这通常意味着细节本身才是最不能说的部分。今天的稳越来越依赖于恐怖维持，而恐怖维持到连军委副主席都能被一刀切，这说明他已经走到用内部爆破换表面秩序的阶段。1月23日，旅美独立评论人蔡胜坤在 X 平台发帖表示，张又侠等17名中共高级将领被抓的消息绝对准确，而且刘振立上将、肖天亮上将和钟少军中将等人也被逮捕。参与抓捕行动的有中共公安部特勤局、中央警卫局和中纪委，是相当重量级的行动。估计接下来还有一大批中将、少将甚至失职军官被抓。张又侠等人被抓的消息，昨天下午已经通报省部级官员，今天会传达至副省级官员。而被抓的又包括张又侠的所有家人。澳洲自媒体人蒋网正近日向海外中文媒体爆料说，据他获得的消息显示，1月18日晚上10点左右，在北京的所有军官全被叫回到原单位待命。据通报，1月19日，张又侠的儿子和行政机要秘书都被带走。20日上午，张又侠也被约谈。蒋网正披露说，是中央书记处的书记蔡奇出面装的张又侠，而以蔡奇为首组成了中央军委政治审查小组。海外自媒体的消息这次又成了遥遥领先的预言。这次一同被抓的还有张又侠的铁杆亲信刘振立，他今年61岁，曾担任原北京军区38集团军军长、陆军参谋长、陆军司令员以及武警部队参谋长。2023年3月，刘振立出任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其实这个雷不是今天才炸的。1月20日，中共省部级高官有关20届4中全会的专题研讨班开班式上，人们惊讶地发现，张又侠、刘振立、石泰峰、马兴瑞、何立峰等人缺席。副总理何立峰是因赴瑞士出席达沃斯论坛，马兴瑞已缺席多个重要场合，早已被传落马。而其他3人缺席，引起广泛关注。到了1月23日，专题研讨班结业式，石泰峰现身主持，但张又侠仍缺席，刘振立也未露面。这种缺席在中共政治里从来不是小事。现在张又侠、刘振立被查的消息已官宣，不过掌管人事的中组部长石泰峰先缺席再出现，引发更多人的联想。石泰峰是短暂失联被控制后放出来，还是阶段性露面稳局，但实权已被架空？或者最现实的，中共派系之间谈完条件了，该交人就交人，该露面就露面。时事评论员江峰认为，石泰峰消失的3天极有可能在执行一个特殊的秘密任务。他代表党组织以干部谈话或者是商谈重要人事协商的名义去稳住张又侠，或者去参与布置诱捕的圈套，直到最后抓人，或者他代表中央宣布一些命令。估计张又侠以为习近平已经软了，中共部长现在亲自来谈心，那是不是要给自己安排后路呢？或者有些新的权力分配是为了解决什么问题呢？所以就放松了警惕。于是张又侠离开了自己核心安保圈，进入了特勤局控制的一个范围，比如说北京的某个中央高层秘密活动地点。
这是个极其残酷的政治算计，打破了中共党内斗争最后一点底线了。在这之前，我要提醒大家，中南海的乱局会影响到每一个人，但越是在越混乱的时候，我们越应该对自己和身边的人好一点。过年就送这套深黄三件套，为什么说它是最合适的过年礼物呢？中青年生活忙碌，需要补气，可以用参片；长辈日常调养，可以用黑参精；全家团圆煲汤，可以用整根人参，一盒送全家，谁都用得到。过年自用，拜年送礼，回娘家见长辈，这3件套真的很划算。原价1058元，新年组合价940元。输入我们的优惠码大10局，再打85折，最后只要799元。就用深黄黑参系列为新的一年补气、补元气、补好运。张幼霞和习近平都是陕西人，父辈有很深的交情。文革期间，习家落难时也得到过张家的默默相助。但张幼霞的仕途是在江泽民、胡锦涛任中央军委主席期间获得提拔和重用的。独立时评人蔡胜坤在自媒体节目中表示，习近平在中共20大会上将前中共党魁胡锦涛架离会场，是因为胡锦涛发现习近平在20大政治局委员名单上做了手脚，他没有遵照对元老们的承诺，让隔代指定的接班人胡春华进入政局，以便胡能够在中共21大时顺利接习的班。而是将中共政治局委员从25人改为24人，将胡春华踢出了政治局权力核心圈。而在2022年中共20大时，张幼霞是支持习近平的。没有军队的背书，习近平很难将团派团灭，将整个政治局常委变成清一色的习家军。而张幼霞以72岁高龄留任中央军委副主席，肯定是得到中共元老和习近平的同意的。江峰认为，张幼霞和习近平的关系紧张起于2023年李尚福、魏凤和被查的时候。张幼霞于2015年11月至2017年9月任中央军委装备发展部首任部长，这是一个肥缺。他卸任并升任中央军委副主席后，接手这个职位的便是他的亲信加铁杆李尚福。随后，李尚福因贪腐落马。尽管当时习近平说倒查只查到2017年，也就是张幼霞交班的那一年，但这就意味着习近平已经掌握了张幼霞贪腐的把柄，只是暂时搁置，以观后效，看你是否对我效忠。政治斗争的残酷将张幼霞逼到了悬崖边上，张幼霞不得不一路低眉顺眼，以求自保。随着苗华、何卫东等习近平的亲信福建帮在军中做大，何卫东想取代张幼霞的架势越来越明显，双方矛盾日益加深。2024年7月3中全会期间传出习近平中风并失去军权的消息。去年的3月两会后，军委副主席何卫东从公众视野中消失了，坊间更传出何卫东等人参与了在廊坊一带建立习近平私家军的消息。据中央党校教授蔡霞爆料，习近平在军队系统外建立私家军，是为了重新夺回他因中风失去的军权。2025年10月，中共的4中全会前，中共军方官宣何卫东、苗华9名上将落马，这标志着习家军在军中全面溃败，甚至是覆灭。谁都没有想到，仅仅过去3个月，被外界一直看作稳操胜券的张幼霞却被抓了。习近平在中共的权斗中又赢了一局。这不是反腐，这是枪口归谁管的生死局。因为在中共体制里，反腐只是工具，真正的问题是谁能活到下一个节点。这次通报中写着，经党中央研究，这意味着是党内斗争行为，而不是正常法治程序。再把棋盘放大一点，张幼霞、刘振立在军中被描述为参加过对越南作战实战派的声望人物。这类人一旦被清掉，留下的往往是更政治化，也更依赖安全系统的人。而中共最怕的不是外敌，而是自己人手里的枪突然不听话。所以今天这个节点更像是习近平要把军队再往政治安全化的方向拖，把专业军人变成听话军人，代价就是军队战力进一步空心化，内部猜忌更重。习近平完全不信任军纪委。根据多方渠道和军方的内部爆料说，公安部部长王小洪领导特勤局1月19日深夜出动了100名特工，包围了81大楼，并突袭了张幼霞的住宅，试图扣押张及其家属，甚至一度控制了军方17名高官。这些情形我们无法从官方得到证实。
蔡胜坤的爆料说，这一次的抓捕行动是以公安部特勤局为主，加上中央警卫局和中纪委联合行动。这说明习近平已经不信任军队内部的执法机构，他必须用他的亲信王小洪掌控的公安部来对付军队的大将军们。至于张又侠会有什么下场呢？依中共惯例就2种：高举轻放，处分到此为止，留命安抚；二，刑事重判，以贪腐或其他罪名判到底，杀鸡儆猴。到底哪一种取决于一件事，那就是红二代军内与元老派的反弹能量到底还剩多少。张又侠被抓捕后引起了外界的关注，尤其是美国。1月23日，曾担任美国国防情报局局长、国家安全事务助理的福林将军就转发了蔡胜坤的贴文。他评论说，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境内正发生政变，中共内部及其军队领导层似乎出现了巨大的动荡。这些状况类似政变，其后果将直接影响美国的对外政策、美军在印太地区的军事部署，以及未来美中关系的总体走向。福林将军对习近平喊话说：“习总书记，请做好准备，因为中国内部的动荡不会有好的结局。抓张又侠、刘振立，习近平会不会更敢打台湾？”旅澳自媒体人蒋网正说，习可能不会因为懂军事的人反对而停手。台湾国防安全研究院研究员沈明世则认为，这次的抓捕若属党内斗争，短期内会造成军内震荡与不团结，再加上军队贪腐严重，中共难以在短时间内对台湾动武。有观点认为，短期中共内部会更乱、更不稳，军心不稳反而降低立即大规模登陆作战的可能性。中期，如果习近平成功把军权重新捏紧，把战区与指挥链换成更听话的人，台海风险会重新抬头，尤其会增加政治任务是军事冒险的可能。也就是说，今天的抓人未必等于明天开战，但他在重塑那条谁说了算的命令链。而独裁者一旦在内斗中赢了，他往往会把外部冲突当作下一轮合法性补血。观众朋友，今天的主题其实只有一个：张又侠、刘振立的官宣落马不是结局，是北京权力内斗进入公开化、白热化的起点。接下来要盯的3个信号是：一、会不会出现更大规模的军中清洗与战区换将；2、石泰峰这条线到底是稳住还是待宰；3、台海方向会不会被拿来转移内部压力。中共最怕真相，但他更怕失控。而当他开始使用清洗来换忠诚，那就意味着他已经在为下一次更大的失控做铺垫。我是 Angela， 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请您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让我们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